泰鲁格事故，他也是说全力抢救，启动大量伤患救护机制，积极交通调度，完整厘清事故原因。好，事实上在2018年这个普悠玛事件之后呢，在台铁的部分呢，就提出了一份总体检报告。那么其中呢，台铁局规划要推动边坡全自动监测系统，这也是刚刚两位来宾都有特别提到的，就是以智慧监测来避免危害。那么当时呢，编列预算是2.75亿，希望由6年计划来指引，在2020年底要完成的系统建制。好，但是目前呢，我不知道说好的这个智慧的监测系统建制到底建到哪里去了。好，那为什么说这个很重要？那么包括因为其实呢，台铁有时候有的没的大大小小的事故啊，都是常常会有这种情况，落石啊，铁轨变形啊，甚至啊撞到牛啊，牛跑进去啦。好，所以这个台铁的呢类似的状况还真不少，那这个当然就很重要了。那这一次来讲的话，如果呢有这个智慧监测系统的话，是不是可以让司机员提早及时反应，就不会酿成悲剧？这个我们稍后再来谈。不过既然提到这个2018年的台铁总体检报告，我们看到政务委员张景森在今天他特别提到了，他说其实早就好啦，2019年的时候呢还把这份报告签上去了，但是上面都没有签合啊。那当时他提到了，其实2018年原来行政院长是赖清德，那么后来民党大败之后呢，就换苏贞昌上来。他说赖清德呢是本来真的想要彻底改革台铁的，但换了苏贞昌上台之后，感觉上要改革台铁这样的一个气氛好像就没有了。好，所以在这边呢，我要讲的是小英总统知道是你的院长没有签合吗？这个关于台铁的总体检报告。那当然在媒体记者今天呢也特别问到了苏院长这个问题。好，苏院长就说发生这么大的灾难，还有人用错误的信息带风向，很不应该。台铁的总体检报告完成之后3天就由秘书长发下去，109项解除列管，不但有紧盯，还有列管持续进行中哦。这是苏院长的回答。伟汉，其实台铁的2018年这份报告，我手上这边就有，大家看一下，他写了这么多，跟大家讲说要怎么样处理，怎么样去来在这里哈，就是像平交道的这个 AI， 然后很多啦，很多内容，我等一下贴在我们的那个网络上给大家看一下。他里面讲说，如果有任何东西闯入到平交道的时候，他立刻会有监视系统，然后会去警告。所以呢，可是现在看起来他当时所提出的好像也不是环台的每一部分，对，好像是平交道而已。对，那我们今天这个部分，它就不是平交道，对，一般就不可能会有人跑去那里的。可是问题来了，如果下大雨有落石下来以后落在轨道上是怎么办？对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其实今天基本上能做的还有很多。那现在发生事情之后，我不希望看到大家无差别的乱去攻击，说政府怎么样做都是不对。但是也不希望看到无差别的乱护航啊，该检讨的都不去检讨，这个明明已经是3年前就已经讲到要做的，事实上3年过去了以后，今天公祭明天忘记，不都一样吗？一样。所以其实这些事情，台东跟花莲，他们回家的路就是这一条，特别是台东的人，我看到包含了2年多前的那个普悠玛跟这一次的泰鲁阁。其实前面4个车厢坐的大部分都是台东，因为台东他要继续开嘛，过了花莲以后可能后面4个车厢放下来了，那台东人怎么办？花莲人怎么办？好，所以这些已经说要做的，我刚刚已经讲了，部长换不换人，院长甚至都换人，哪一天政党轮替了，问题还是要处理啊。你今天跟大家讲说，这是因为怎么样，我有看到一个说法是说因为风不调雨不顺，所以才会造成这样子。 我知道有一些观众朋友是这种想法，但是其实蓝绿在分别执政的时候，这种重大的意外是都发生过的。是啊，好，所以说不要单纯的讲说啊，因为他德不配位，我相信也有一些观众朋友是这样想。可是此刻讲这个话，真的其实就是讨骂，无济于事。因为对于那些家属来讲，他不会想要听到这个，他会想要听到就是说我为什么失去了我亲爱的家人？先告诉我为什么，再告诉我怎么避免下一起意外的发生。所以现在我们应该谈的是刚刚我们所谈的那一些。那至于说，现在包含了连卫福部成立的那个捐款，都有人质疑说：“你以前高雄气爆的时候，有很多钱都花在不是我们想花的地方，这是政府要去做的啊。”那政府该做的本来就应该要去做。民间会有希望能够有善款，还是有很多人想要捐钱的时候，也不用这个时候再去攻击。其实我觉得发生大事情的时候，其实这2天我都不知道要讲什么，看这些新闻看得在家里掉眼泪。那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你想想看，如果那是你的家人，
你会是什么样的一个情况？很多人到现场去，他们去帮忙，尤其是花莲这一次他展现出来的医护体系的这些动员能力，医师跟护士到现场，他不是在等病人，他直接到现场去处理了，对。然后有那些快送食物的这些快递员嘛，他们不做生意去送，都是台湾的力量啊。其实你只要对这块土地怀抱了这样的情感跟爱，去付出你能付出的。我常常讲啊，一个人一辈子做好一件事情就是功德。你是一个司机，你就做好你司机的工作；你是一个公车驾驶，你负责整台车，每一个乘客的身家性命财产安全都在你手上，你做好你该做的。你前天晚上不要睡觉睡太少嘛，跟朋友在一起，哎，好开心，还开心哦。同学会20年没见的，多喝了一杯酒都不对的。所以做好自己的事情，今天就是有人没做好，这个李义祥他就没做好，他的工程围篱没做好，车子没停好，车子的状况不够好，停的位置不对，你让这个驾驶员根本来不及，你去看那个路段，他根本看到不到10秒钟，你要叫他怎么样？然后就正好一个隧道在那边，造成这么多的伤亡。大家有的都还在睡觉，想说我这一趟要去花莲台东还很远，在睡梦当中就被夺走了性命。爸爸看到女儿6岁，没有办法，已经没有生命迹象，还要再抱抱她，这是多痛多痛的人间的惨剧啊！希望能够汲取教训，不要再发生下一次。当然不是说讲完就不会有下一次，只是说该检讨的还是要检讨。那至于政治的部分，我是政治评论员，政治上面该负的责任，谁在那边闪烁其词、逃避政治责任，我绝对不会。好，那我就问一句，林佳龙辞了，苏院长呢？其实我跟大家讲了，苏院长他现在目前的状况，我也坦白讲，今天这个汉庭在这里，台湾的政治就是这么一回事，我们刚刚讲那一段我都不谈政治，现在也要谈政治，好，我跟大家谈政治。其实台湾的政治就是这样，当民众你说他骗也好，你说他做这些大内大内外宣扬民众满意也好，一个满意度有50%，现在孙昌院长满意度有50%、啊、一个满意度有50%，院长是拔不下来的，没有办法的啦。你今天就算蔡总统其实早就希望他下来了，你以为之前从农历年前要换人那个东西是空穴来风吗？苏院长功高震主吞舟之余，其实蔡总统也是如这个芒刺在背，如鲠在喉，他也是想看哪个时间，其实阶段性换个人，或者换郑文灿，或者换顾立雄，或者换他喜欢的陈建仁，早就有想过了、啊、这个事情我不想多谈，今天要谈就来谈。可为什么换不掉？民调有50%，怎么换掉？你我59%，我蔡总统他也有50%啊、嗯、我怎么换得掉？所以当民意是如此的时候，身为在野党，你更要知道我刚刚讲的一个司机员，你要把自己的体能练好，你也不是说每天闲闲在那边肚子啤酒肚越来越大就好了。你今天见负那么多人，你要去运动啊，你要少喝酒，你要做健康检查。同样的道理，执政党总统你应该做什么事情？再回过来，有人讲说，我看你好像对在野党都特别的不留情，什么东西还讲到在野党哪里做不对？你说为什么不骂民进党？不是不骂民进党，我再讲一次，在野党的责任就是执政。你今天要执政，你就要想办法让民众支持你。任何可能民众会被误导以后而对你产生厌恶感的事情，就不要做。你要懂得避险，你要避开啊。现在这种时候，就是在救责的时候，还是在抢救的时候？救责，我再讲一次，这么多条人命，那些家属能放过这些官员吗？国民党不用急着去讲说谁要下台，谁要什么责任，这就是我很基本的态度。执政党、在野党，国民党现在是在野党，新党也是。你想执政，你就必须获得过半的民众支持你，这是你的责任。你不是讲爽就好了，我今天就是想要出一口气，哎呀，这已经是天灾人祸了，表示德不配位。讲完之后呢，讲完之后依旧在20-30%的民意支持度，那你有对自己负责吗？你无法争取更多的人支持你，你就不能执政。那这样的在野党，这样的在野党是一个怠惰的在野党，他没有办法让自己执政，那对自己并没有负责。就刚刚我跟大家讲的，每一个职位每一个工作都应该做到最好。现在的在野党应该趁这个时间，我讲更白一点，第一时间那些土都不要剖，也不要被人家讨骂、就算没做错都被骂，不是吗？1450是吃假财的吗？他们就是等着要骂国民党，任何人都骂，我也骂啊。可是这种时候你让他骂不到你，第一时间立刻开车或怎么样送物资去，什么都不讲，也不发什么新闻。久了以后大家在想什么？这些民进党人在叫1450推责，政府官员在那边讲半天以后还是发生这，但是在野党在做实事，跟着那一些人进到现场去帮助这些可能受伤、可能需要心灵慰藉的这些家属，大家对你的观感就会改变。在野党的
最大的责任就是你要再度执政，再度执政是需要用方法的，而不是在这种时候跟他讲说啊，你看死那么多人，谁要负责啊？院长下台，部长下台，讲完之后会被民调更高。我一句话告诉大家，不会，就是这么的残忍。这个事情就是我评论政治的一个态度，所以我才会讲说，这种时候，你说上个礼拜国民党的立院党团的那一个po文很过分吗？一点都不。但我就事论事，林佳龙有讲说求偿优先吗？没有嘛。林佳龙没有讲出这句话嘛？台铁记者问他，台铁有说我们会对那个厂商求偿，这是事实，联合报都报道了。对。可是台铁说回答记者说我们不排除求偿，不等于林佳龙不救灾。林佳龙讲说我要求偿优先，而且那话不是林佳龙嘴巴里面讲出来的。这种时候第一时间，那你现在在听我讲第二次，我这三天都没讲这个事情，是因为我后面很喜欢打击国民党嘛？我希望一个执政党要负责任的态度，我们才会国泰民安。因为现在总统就是蔡英文啊，总统烂掉了，院长烂掉了，台湾就跟着烂掉了。可是在野党是国民党，国民党想执政，你就要有能力让民众越来越想把票投给你。如果你做不到，你就是一个不负责任的在野党，你是对一个自己的责任怠惰的在野党。如果你没有做执政的打算，那基本上你就不知道怎么样去争取民心，争取民心才有可能执政。就是我最想跟大家讲，立刻订阅中天电视，支持监督的力量在中天。中天新闻不会消失，只会更强大。